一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欢迎收看佛禅。正文开始之前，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佛禅定会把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点赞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谢谢大家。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我相信很多人都有过这样的一种心理，患得患失。就是在突然的一段时间里会感觉很忧伤，被全世界所抛弃，没有人理解自己，非常的孤单寂寞。但不久之后，这种感觉又会消失全无，仿佛从来没有存在过。这个时候你又觉得自己真矫情，为什么要胡思乱想呢？其实每一个人都会胡思乱想，这是避免不了的。即便是意志坚定的人，也偶尔会胡思乱想。可是胡思乱想应该有一个度，否则只会毁了你。日常生活中，很多人会发呆，胡思乱想，看着好像在思考人生，但实际上却没有什么价值可言。这么做一方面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另一方面长期的胡思乱想也会成为很多心理疾病的诱因。胡思乱想会让你疲惫。心理学家为了检测人类高内耗的主要原因做了一个实验，结果证明有 30% 左右的人是因为胡思乱想导致了精力的快速消耗。当你胡思乱想时，你的身体虽然没有运动，但是你的大脑却处于高速运转中，时间长了你就会感到疲倦。在需要学习或者工作时，我们很难迅速地进入状态，脑袋里充斥着各种各样的想法，例如晚上吃什么，要不要听会儿歌等等。这些事情占据了你的思维空间，是你无暇顾及即将要做的事，这时候你会觉得生活疲倦不堪，有时候会觉得自己已然不堪重负，觉得生活太过苦涩，让你觉得束缚和窒息。有时候你觉得自己孤单极了，好像周围的一切事情都与自己无关，仿佛在这车如流水马龙的街道，只有自己是孑然一身的。有时候你十分害怕失去对方，对方的一句不经意的话，一个未有合身意的动作，也会让你感到有些许难受，甚至怀疑他是否就是不再爱你了。许多时候你都会出现这种胡思乱想的行为，可是你却不知道这种胡思乱想会毁了你，毁了你原本的幸福和安逸。其实生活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般艰难困苦，人心也并不是那般的不古，爱人也并非会轻易的离去，在大多数时间，无论是什么事情都是比较美好的。你需要做的是去看到、发现那美好的一面。要知道，你的胡思乱想往往会给你的生活和感情带来许多不必要的麻烦，而这些麻烦几乎可以毁掉你现在拥有的一切。胡思乱想，扰乱你的心，让你感到疲倦，对生活提不起兴趣，甚至对生活产生了厌烦的情绪。若是这般，还怎么努力拼搏，为梦想不断前行，还怎么活成自己想要的模样？胡思乱想会让你孤单寂寞，可你的身边其实一直都有关心着你的人，你的亲人、你的爱人、你的朋友。若是你感到孤单，忽略了他们的好，或者怀疑他们的真心，整日胡思乱想，不仅让自己难受至极，也会让爱你的人感到委屈失望。胡思乱想也会让你怀疑他是否还爱着你。其实大多数人都是矛盾的个体，既复杂花心又深情专一，既刻板又心思活络，既想要他永远的深爱自己，又怕他的深爱太过厚重难以承受。但是经常胡思乱想，不仅会让自己更加没有自信，也会让他感受到不被信任，而这些会一步一步地毁掉你，毁掉你原本唾手可得的幸福。那么我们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减少这类事件的发生呢？一，静下心来让自己放松。想要静下心来清除自己的心中的杂念，可以舒适地坐在椅子或躺在床上，然后用左脚开始，脚部肌肉绷紧和放松，同时按时他休息，然后下令脚踝、小腿、膝盖、大腿、躯干休息，直到后从
脚到躯干，然后从左右手放松到躯干，然后开始到颈部，躯干向头。这种放松训练的技术需要反复练习，以更好的把握。二，敢于直面恐惧。喜欢在面对需要完成的任务时胡思乱想的根本原因，是对于即将到来的任务有一种畏难的情绪，然后就决定不再去思考这些心烦的事了，开始思考那些自己感兴趣的事情，然后告诉自己我等一会儿再做，而后就进入了自己的思维空间，将需要做的任务抛之脑后，这无疑是在浪费自己珍贵的时间和精力。实际上，这就是对现实的逃避。面临困境，有些人选择努力走出去，有些人则选择回避这个事实。尽管消极避世也是属于一种生活态度，不过在这个社会上，适应它才是最明确的选择。虽然生活充满了未知，但它会给予你更好的机会，使你活得更有意义，更有价值。心理学家做过这样一个实验，让志愿者把面对生活中未知的事情的最坏结果和内心深处的恐惧做比较，结果很多人在细细思索后发现，可怕的不是未知的结果，而是心中的恐惧。恐惧是正常的心理，同时也是人类的自我保护情绪，它让人面临危险时选择脱离危险，它时而发挥正常作用，时而影响我们前进。当我们克服恐惧，迈出第一步后，就会明白，其实未知也没有多可怕。三，给自己充足的安全感。并非喜欢胡思乱想的人都是在躲避现实。有些人胡思乱想，其实是因为内心缺少安全感。当他们在一段关系里缺乏安全感时，就会很多疑，开始幻想。比如丈夫回家晚了，就觉得他是在陪别的女人。出去聚会就觉得他是要刻意的避开自己。人类都有一个奇怪的思维陷阱，你一旦怀疑了某件事情或某句话的可信度，这件事或这句话在你的脑海中的真实性就会随着你的思考不断降低。例如，你怀疑你的丈夫在外面有人了，或者他向你撒谎了，你就会不停的胡思乱想，渐渐的，你就会认为他就是出轨了，我有证据，并且对此结论深信不疑。其实这种疑神疑鬼的情绪在多数情况下都无法发挥应有的作用，它只会使对方愈加反感厌烦，会打破这段关系的平衡，而你自己也会让这些想法折磨得烦躁，最终不再幸福。所以如果你开始胡乱怀疑自己身边的人，一定要警惕一点，问问自己为什么会变得疑神疑鬼，告诉自己快些冷静下来。当你这样暗示自己以后，就会走出怀疑的自动化思维。但是要想从根源上解决这个问题，还是需要给自己充足的安全感。我们应该明白，安全感并非是别人给予的，它只能在你不断的奋斗，不停努力，逐渐使自我变优秀的过程中出现。只有自己强大了，才可以应对所有的未知和突发情况，而不是一味地把希望寄托在他人身上。社会心理学家认为，胡思乱想是人类物质得到满足后对精神世界的探寻，它并非全无意义，但我们不能把它当成精神生活的唯一。世界的丰富多姿是要在行动里感受的，安全感也只能靠自己获得。这人世间的许多人都比较敏感而又脆弱，经常因为一些看似微不足道的事情而伤感不已。其实这本是无可厚非，但你应该明白，胡思乱想很容易毁了你，包括你的家庭、你的生活、你的感情。我相信大多时候，其实你的胡思乱想不过是因为你没有敞开心扉罢了。若是你能够与他无话不谈，便可以把自己的心声说与他听，渐渐的，你会从他那里明白，原来一切不过是自己胡思乱想罢了。往后余生，别再胡思乱想，向他敞开心扉，把你的心里的不安和疑惑说出来，才能解开彼此的心结，一切往好的方向发展。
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您的聆听，期待您的留言和分享。佛禅每天为你推送新文章，希望您每天都有新感悟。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